给月亮找伴。月光下，小青蛙跳跳孤单地坐在草地上，它没有朋友，每天孤孤单单的。小青蛙跳跳抬头看天，哦，天空中的月亮也没有伙伴，也是孤孤单单的。第二天，小青蛙跳跳去捉虫子，碰见了另一只孤单的小青蛙，两人成了好朋友。夜晚，跳跳和好朋友坐在草地上讲故事，讲着讲着，他望着天空中的月亮，说：“我有伙伴了，可月亮还没有。要不？”我们给他找一个伙伴吧，另一只小青蛙说。对，白天太阳也是孤孤单单的，我们把太阳照来，让它和月亮在一起，这样他俩都不孤单了。跳跳说。第二天，两只小青蛙找到了三只小甲虫。请小甲虫帮他们把太阳照下来。三只小甲虫爽快地答应了。他们接过小青蛙的网兜，向太阳飞去。两只小青蛙仰着头等呀等，等了好久，突然从天空中掉下三个黑点，落在他们身边。是去照太阳的三只小甲虫。对不起，我们飞不动了。两只小青蛙继续找，找到了三只小鸟。三只小鸟接过网兜，向太阳飞去。两只小青蛙等呀等，等了好久，三只小鸟还没掉下来。跳跳很高兴，小鸟的力气比金龟子大，看来它们一定能把太阳照下来。可是跳跳刚说完，三只小鸟从天空中降落下来，累坏了，累坏了，对不起，我们没办法照下太阳。夜晚。两只小青蛙坐在草地上，跳跳对着月亮喊：“对不起，月亮，我们想把太阳照下来，送给你做伙伴，让你不孤单。可是我们照不下太阳。”月亮呵呵笑起来：“谢谢你们，我不感到孤单。我每天都看见很多小动物陪在我身边。”是这样呀，两只小青蛙对眼一看，笑了。